还有高中生、初中生、小学生放学晚餐吃什么？我买的是这种全家肉，把它切成小块，放破壁机搅一搅。千万别学我这个老六搅的这么碎，要保留一点颗粒感更好吃。加点盐、鸡精、五香粉、生抽和鸡蛋、葱姜、胡萝卜和玉米粒、红薯淀粉。太多了，来换个盆，给它搅拌均匀，多搅一会儿。这个糯米我是泡了10个小时，等下熟的比较快。先做一个小肉丸，均匀裹上糯米，枸杞点缀一下，大火蒸15分钟就行了。咸香软糯，孩子一口一个。准备一个茄子，给它切加刀片，切薄一点，中间不要切断。把调好的肉末也加进去，捏一捏，收口，做成一个茄盒。来一包小酥肉专用粉，加点油，再加点水，调成比较浓的面糊，炸出来才更脆。裹上面糊，中火慢慢的炸，两面金黄就捞出来，酥酥脆脆的。姐妹们就去做吧，真的谁吃谁夸。苦瓜加点盐腌制一下，然后去除水分。老规矩，放点肥肉炒出猪油，加一包这个9.9元就有5包的外婆菜，一点生抽，一起炒香后放苦瓜，大火炒30秒。苦瓜炒外婆菜真的超好吃，巨下饭，强烈推荐姐妹们试一下。来，我的孩儿们开饭了。